最後廿幾秒擺脱高比上籃，協助騎士贏109-102，結束六連敗，湖人連輸三場。世界桌球大師賽，香港的傅家俊以局數1-6輸咗俾衛冕的英格蘭球手穆蘇利雲，連續兩年喺八場止步。傅家俊開局一次遠台進攻唔入，留翻機會俾穆蘇利雲剪身手。外號火箭的穆蘇利雲手感極佳，一口氣連入101分。當他入埋球飛波，一千。